嗨，乔瑜 ，Hello。听说你是登山家，用"登山家"这个字有点害羞。职业登山家，你会攀岩，然后又会做那个登山的教练还是向导？其实就是喜欢登山啦。哦，那你爬过什么山？你爬过玉山吗？有啊，台湾的百岳是常常爬，然后百岳就是说100座山，那你爬了几座？其实也是70几座而已。那世界上那个8000米以上的高峰是14座吗？你爬过几座？14座的8000米里面的话，我是爬过4座，然后分别是洛子峰世界第四高峰，然后世界第五高峰、世界第八高峰跟圣母峰。它虽然是第一高峰，不过它其实只是我希望可以完成世界14座的其中一座而已。对我来说，我的目标是能够，如果可以把这14座完成的话，会希望继续这个计划。各位听众朋友，本周六用心深呼吸，我们邀请到了一个想要挑战完世界14座8000米以上高峰的詹乔瑜，欢迎。本周六早上7点收听用心深呼吸。绑绳子下去捡，那那个垃圾怎么去到那里的？就是大家随手丢嘛，就是它是公路旁边，有没有？很多人就是扔下去就看不到，扔下去就看不到。哦哦，你说那一段，但你平常就是如果我们不出发的时候，你会常常参与这样子的进山活动吗？哦，如果有我有时间有机会的话，因为我看到有一些路线是要走好几天，比如说走一个礼拜的路线，然后里面就会有很多垃圾，我会觉得很神奇。我这种问题是这种路线你就可能更难会有人来这边进山，所以我也会希望说可以的话找一些志同道合的，我们自己去当作去玩啊，当作去爬个山啊，把垃圾稍微捡一捡这样。